哇，我们又来到高雄了，这个有没有吓到？也自己吓到了，自己知道有那个爆破，还是会吓到。对，这个尤其是前面的朋友们，可能就是这个心脏要非常的强壮。那因为这个不晓得有没有说过，跟导演有说过了，就是有讨论过说可不可以小声一点啊？因为没有小声，因为真的很吓，这个很吓人，然后很大声。每次我们演唱的时候，自己都会吓到，那很害怕这个台下的朋友们，然后就跟导演这个讨论说可不可以小声一点。他说不行，气势一定要有气势，所以就很大声啊。好，所有高雄的朋友们，大家好。所以我们在这边向这个南部的朋友们说声谢谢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无爱的、亲爱的、可爱的、挚爱的，永远无悔；无爱的、错爱的、真爱的、伤害的，永远无情。我为你蹉跎一辈子，你给我潇洒几个字。无爱的、亲爱的、可爱的、挚爱的，永远无悔；无爱的、错爱的、真爱的、伤害的，永远无情。你简单记住几个字，却要我收下无尽的、无声的。